笑後的親手將你綁架，你這顆心完全不驚訝。應該要雙手親口指證，你卻盲目到見一聲。我這個皇家，自何間要怎麼去真假？寧願離開，良心很不清醒，就隨便填寫逃不出。提醒我是個垃圾眼中傷者，就隨便填寫情緒混亂到發射，沉住氣不想起身呼吸去買餸，是我拒絕覺醒壞人一個，不顧一切，改變一切。差一點一世，我這角色完全不高雅，明明應該要愉快珍惜一切，但用力直接撕毀我這個皇家，自何間說太多也得謊話，寧願離開來上演最任性，填寫逃不出，琴聲提醒我是個垃圾暗裝傷者，就隨便填寫情緒混亂到發射，沉住氣不想你想呼吸去買餸，是我拒絕覺醒壞人一個，自認作被告，浪漫卻虛耗，愛到未放棄也是算收穫，就隨便填寫逃不出，琴聲提醒我是個垃圾。